若若，这一年让你受委屈了。这是我特意从江南请最好的绣娘为你缝制的嫁衣，这一次我定会给你一个京城最隆重的婚礼。对不起啊，顾小姐，你们成亲那天我突然犯了心急，表哥才丢下你去替我求药的。表哥陪我在江南治病1年，现在我身体好多了，以后我不会再打扰你们了。呵呵，在江南待了1年，如今回来装什么深情？顾小姐，你还是不肯原谅青言吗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若若，你怎么了？可是身子不适。若若，你怎么了？可是身子不适。不好意思，孕吐。什么？顾若若，你刚刚说什么？孕吐？我这1年为了你跑遍江南寻宝，你竟然背着我偷人！那个野男人是谁？谢世子，请自重。这1年的时间足够我成亲生子，也足够我看清你的真面目。这顾家小姐都等了整整1日了，怎么还没见世子出来踢脚门？听说世子根本不在府里，这顾小姐怕是要成京城最大的笑话了。谢玉，今日大婚，你竟让我在满城百姓面前受此欺辱。顾小姐，对不起，都是因为我，表哥才忘记了今日大婚。我心急复发，表哥是为了替我求药，才丢下你去的。表哥是为了替我求药，才丢下你去的。沈小姐，今日是我们小姐与世子的大婚之日，你一个表妹，有什么天大的病，非要这时候求药？如今是我连累了顾小姐，让顾小姐丢了脸。青言在此给顾小姐赔个不是。顾小姐，若是可以，我替表哥迎你入府如何？表哥一定会赶回来的。世子身强体健，又不是死了，怎么还让一个病歪歪的表小姐来迎世子夫人进门？你们谢家也未免太欺负人了一些。我家小姐等了1整日，就等来一个表小姐；我家小姐等了1整日，就等来一个表小姐。青言并无此意，若顾小姐自持身份不肯进，便在这花轿里继续等着吧。表小姐，找到了！世子跪在皇举寺前求药呢。世子说，为了成亲，要在山门前跪上1天1夜。世子夫人，要不花轿先进门吧？我们世子也是为了救人，并非故意。等他明日求了药回来，再给您补个拜堂，好不好？补？这种事儿也能补？果真还是顾家家教好，大小姐端庄大方，又听话懂事。我就说嘛，世子就算不亲自迎亲，顾大小姐也是读圣贤书的，断不会像那些小家子气的女人一样胡闹生气。我的未婚夫，大婚之日为了一个寄居的表妹抛下我，让我沦为全城笑柄。谢家竟然还敢要求我懂事，我若能吞下这口气，
怎么对得起顾家的厚望？怎么对得起父亲对我的栽培？新郎还没回，顾大小姐，你怎么能自己掀盖头？这不合规矩！定北侯世子在大婚之日逃婚，打顾家的脸，那便是谢玉毁约在先。既然如此，这婚事便作罢。既然如此，这婚事便作罢。这是误会。大小姐千万别误会，世子绝不是毁约的意思。误会？他明知今日两府联姻，却要去求什么药方？谢世子既然这般爱重沈清言姑娘，我便成全她。烦请转告世子，两家婚约已废，从此男婚女嫁，再无干系。正合我意，如此我便能和谢玉哥哥长相厮守了。顾小姐，求求你别生表哥的气，都是我不好，是我命薄，是我拖累了你们。你大人有大量，千万别跟表哥计较，别毁了这门亲事，好不好？沈小姐，你若再不松手，我若是改了主意，决定入府，你可就没机会和你那好哥哥在一起了。起轿回府。好一个定北侯世子，胆大妄为，竟敢如此羞辱我顾家，当我顾家无人吗？若若，放心，为父必为你讨回公道。可怜我的若儿，定北侯的世子当真无耻。父亲，不必为这种人生气。我已在谢家门前撕了婚书，取消了婚约。他谢家胆敢辱没于我，我也不会让他好看。他谢家胆敢辱没于我，我也不会让他好看。若若，委屈你了。以后他谢玉只是个无关紧要的人。
世子夫人在何处？怎么把红绸都撤了？世子爷，您可算回来了。那顾家小姐好大的脾气，表小姐在这各种求她，她却在门口百般羞辱表小姐，死活不肯进府，居然众目睽睽之下叫人把花轿又抬回去了，这不是诚心让我们侯府丢脸吗？若若她，唉。若若气性是大了一些，不过无妨。等我去顾家和她解释解释，她向来懂事，一定会体谅我的难处。到时候娶进门，我好好弥补她便是了。哼！不好了，世子，表小姐晕过去了，您快去看看吧。什么？青岩？谢玉表哥，我是不是快不行了？别胡说，大夫已经到了，你会没事的。表哥，听说江南的气候对我的病有益，我想去江南，也许再也好不了了，至少能满足我从小想去江南的心愿。好，只要能治好你，我现在就带你去江南。若若，这一年让你受苦了，但我保证，这次的大婚之礼一定是京城最隆重的。我谢玉绝不再负你。顾小姐，如今青岩身子大好了，我向表哥提议，这次婚礼由我来亲手操持。定要为你办得妥妥帖帖，也好弥补当年我因病导致婚礼取消的遗憾。呵呵，虚情假意，让人烦腻。若若，你看，我在江南专门请了最好的绣娘，为你赶制了这件满绣嫁衣。这凤冠也是我寻遍江南名匠打造的，全京城再找不出第二件。全京城再找不出第二件。拿着陪别的女人养病时顺手买的衣裳来求娶，谢玉，你真是让我恶心透了。谢世子，这一年，你是不是在江南把脑子也丢了？1年前，我在你侯府门前撕了婚书，取消了婚约。这嫁衣，你还是留给日后的新娘吧。顾小姐，这可是表哥寻遍江南绣娘为你特制的，你怎么能这样伤他的心？就算1年前表哥错过了婚礼，但他现在做了这么多，你就不能退一步，看看他的诚意吗？你就不能退一步，看看他的诚意吗？
离我远点儿！若若，你……小姐，快喝口水压压。顾若若，你的肚子！顾小姐，你有身孕了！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？说，这是谁的孩子？我不过在江南1年，你便这样耐不住寂寞，背着我与别的男人私通。谢世子，放手。顾若若，你可是太傅之女，名门千金，你怎么会是如此水性杨花的女人？放开我家小姐！枉费表哥这1年在外，一心想着回来娶你，甚至求了江南最好的绣娘，怎知你居然与别人有染。顾小姐，这就是你们顾家的家教吗？表哥，这样的女人，残花败柳之身，如何配当定北侯府的世子夫人？如何配当定北侯府的世子夫人？说够了吗？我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，与你何干？1年前婚约便已取消，我从未说过要嫁你，更无意当你们定北侯府的世子夫人，请带着你的聘礼滚！若若，你莫不是被人骗了？一个名门千金沦落至此，除了我，谁还会要你？顾若若，如果你肯回头，我可以给你一个容身之所。哦，谢世子的容身之所。你只要把这腹中的胎儿打掉，我一样可以娶你过门。你只要把这腹中的胎儿打掉，我一样可以娶你过门。但是，世子夫人的位置你不能再坐了。我会先迎娶青颜过门当正妻，等她进了门，你落了胎，我允你入府，封你一个贵妾之位。是啊，顾小姐，表哥心善，只要你进了府安分守己，我定会与你姐妹相称，绝不分什么大小。放屁！我家小姐是太傅嫡女，凭你们也配让她当妾？谢玉，你是哪儿来的自信，觉得我会杀了我的孩子，去给你那个心头好当妾？这野种，你留不住！这野种，你留不住！表哥放心，等顾小姐入了府，我定会与她姐妹相称。只要她安分守己，我绝不为难。以后府里不分大小。青颜，我就知道你最是懂事大度，能娶你，是我谢玉的福气。姑娘，你说悠悠听我的，让给我的留吧。顾小姐，我已经让嬷嬷去医馆抓红花药了，你今日便在这儿喝了，落了这孽种，才好早日入我定北侯府。你敢！你敢！表哥也是为了你好，等你进了门，
我会开恩不让你喝婢子汤，允你再为表哥生下子嗣。我的孩子与你们何干？沈清言，看清楚，这里是顾家，你们敢在我顾家闹事，简直胆大包天！滚！你们两个疯子，快滚出去！顾若若，别不识抬举。今日这药，你喝也得喝，不喝也得喝。我是为了顾家的名声，更是为了你的以后。萧炎，你怎么还不回来？今日回府为了清静魏代护卫，竟让这两人钻了空子。今日回府为了清静魏代护卫，竟让这两人钻了空子。顾姨娘，不如乖乖的喝了吧，这可是世子和未来主母赏的药，是给你面子。放开我家小姐！你们可知她的身份？身份，日后她便是我定北侯府最卑贱的姨娘，你们最好也学会听话。快给我灌进去！哼！若若，你趁热喝了，听话。我们日后还会有孩子的，我不会嫌弃你。放开小姐！闭嘴！给我继续灌药！若若，喝下它便好了，听话。混账东西，给我拿下！王爷，若若，别怕，我来了。这药可有喝进去？没咽下去。以下犯上，敢对本王的王妃无礼，谋害皇嗣，论罪当死。王妃，这不可能，我不信。这些垃圾是什么东西？敢抬进顾府的院子里，都给本王扔出去！王爷，把他们轰出去，交由官府处理。我不想看到他们。你陪我进去歇着吧。谢玉虽然不堪，但定北侯毕竟战功卓著，是国之重臣。为了大局，暂且饶他一命。好，听夫人的。王妃，若若，你什么时候成了王妃？你是我的未婚妻，你怎么能嫁给别人？大胆！敢直呼王妃名讳，掌嘴！谢玉，我与王爷在1年前已成了亲，从此以后，请勿再拿旧事纠缠。王爷，你怎么能娶这样的女人为妻？你可知她当年为了嫁给世子，做了多少出格的事？你可知她当年为了嫁给世子，做了多少出格的事？世子一离开，她就对你投怀送抱。这种水性杨花的女人，怎么配做你的王妃？你被她骗了！哼，掌嘴，直到闭嘴为止。来人，将他们绑了。谢世子打20大板，扔回定北侯府。传本王的话给定北侯，侯爷和夫人既然回京了，就好好管教自家养的疯狗。若管不住，本王替他管。是。
爹，你回来了！爹，你快为孩儿做主啊！顾家那个顾若若，她居然勾搭外男，还怀了孕。那个野男人还敢冒充王爷，当众将我和青岩打成这样！京城脚下，他顾家居然如此放肆，敢打定北侯世子，这根本是没把谢家放在眼里。爹，您看清源都被打成什么样了，您一定要进宫面圣，治他们的罪。混账东西！你知不知道你到底干了什么？谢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当初与顾家定下婚约，因边关战事吃紧，我未能赶回。我以为你们早已成亲。结果回京一打听，顾家小姐竟然根本没进门。你居然敢在大婚之日抛下顾家小姐，去什么黄觉寺求药？你怎么敢？姨母、姨丈，都是青岩的错，是我不好。若不是我心急发作，表哥也不会为了救我去求药的。青岩，你母亲死后，我怜你继母苛待，才将你接进侯府抚养。可你都做了什么？太医早已告诉我们，你的心疾在1年前就痊愈了，根本不可能复发。你3番2次借此闹事，到底是何居心？这一次，你居然让我儿毁了婚事，陪你去江南养病，整整1年。便是当朝公主，也没有你这样的待遇。姨母，我不打骂你，只是从明日起，你回沈家去吧。我们定北侯府留不下你这尊大佛了。不，我不回去。姨母，求你别赶我走。姨母，青岩不是故意的，青岩只是太喜欢世子了，青岩只想留在侯府，永远伺候您和世子。哼，青岩真的知错了，求姨母不要赶我走，沈家回不去了。哼。母亲，这件事和青岩无关，都是我自作主张。青岩那继母早生了儿女，若把她送回去，那狼虎窝哪有她的容身之处？唉，而且如今青岩已是世子的人了，恐怕肚子里已有了世子的骨肉。姨母，求您给青岩一个容身之所吧。父亲，母亲，青岩有后了，你们不能赶他走。无美苟合，珠胎暗结，你们真是丢尽了定北侯府的脸！求母亲让青岩进门吧，我保证他以后一定乖巧听话。他以前做的那些，不过是太爱我，想留在我身边罢了。我发誓，只要顾若若肯原谅我，我愿意再次3书6礼重新迎娶她。我不在乎他跟别人有过孩子，只要他把肚子里那个孽种打了，我们可以从头开始。我依然让他做正妻，青岩做侧室。重新迎娶，让他落胎。谢玉，你做梦还没醒吗？什么外男，什么勾搭？你知不知道顾家大小姐如今是什么身份？她是当朝镇南王妃。镇南王妃
这不可能，她怎么会嫁给萧燕？你毁约在先，弃妻在后。顾家小姐早在1年前就嫁入了王府，若非镇南王看在本侯在军中的几分薄面，就凭你今天敢逼王妃喝落胎药，那就是谋害皇嗣，你早就身首异处了。你还想让她给你当妻？哼哼，你连给她提鞋都不配。怎么可能？若若怎么可能嫁给别人？她与我自幼定亲，她亲手为我绣好了嫁衣，她明明早就做好了嫁给我的准备。我不过是去了江南1年而已，我说过会回来娶她的。不过1年时间，她怎么能转头就嫁了别人？哼，你以为你是什么香饽饽？你大婚之日抛下新娘，这样狠狠打顾家的脸，全京城的人都在看笑话。顾若若还会死等在你这棵歪脖子树上？我们定北侯府的脸都被你这个畜生丢尽了。你在祠堂给我好好反省，等伤好了，立刻准备厚礼，亲自去镇南王府磕头赔罪。沈清言，现在就送回沈家。沈清言不能无名无分的在谢家待着，闹出这种丑事，你这辈子都不可能成为定北侯府的世子夫人。等你母亲为谢玉挑好正室进门后，沈清言再以妾礼抬进来，若有怨言，便永远别进门。我费尽心机，装病卖惨，甚至不惜毁掉世子的婚事，到头来竟然只落得一个上不得台面的侍妾身份。沈小姐，侯爷吩咐了，既然您是沈家的人，还是回沈家待着更合规矩。哟，这不是定北侯府的贵客吗？怎么大半夜的被一顶没名没分的小轿给抬回来了？母亲，别叫我母亲！你在外面做的那些丑事，京城都传遍了。毁人婚约，无媒苟合，沈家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来人，把西角那间空出来的下人房打扫打扫，让大小姐住进去。下人房？哼，有的住就不错了。难不成你还想住嫡女的院子？后悔？不，我沈清言绝不后悔。只要好哥哥还没忘了我，只要他来提亲。好哥哥，你快来接我，我肚子里还有你的孩子啊！既然受了惊吓，这段日子就待在府里，哪儿也不许去。王爷，太医都说胎儿无损了，我哪有那么娇弱？本王守护你1年才有的平安，容不得半点闪失。
烦请通禀一声，定北侯府谢玉特带重礼向王妃赔罪。哼，不必通禀，本王听着嫌脏。扔出去。王爷，谢家是诚心。滚！以后再敢出现在若若面前，本王让你这辈子都回不了侯府。王爷，我都要憋出病来了。既然闷得慌，本王便准你在府里办场赏花会，你想请谁就下帖子。这京城的权贵夫人小姐，若谁能博你一笑，本王重赏。当真？本王何时骗过你？红玉，去准备请柬，咱们这王府好久没热闹过了。王妃，这是臣妾特意从府里库房寻来的千年血珊瑚，唯有王妃这般气运，才配得上。还有这南阳进贡的明珠，王妃若不嫌弃，请收下赏玩。母亲，这是青岩身上最值钱的东西了。只要母亲带我去镇南王府长长见识，这些都是您的。既然你这么有孝心，不过是多带个人罢了。随我来吧。凭什么他能拥有这一切？明明我才是赢家。王妃，好久不见了。
王妃，好久不见了。原以为我们会一起嫁进定北侯府做姐妹的，没想到姐姐居然一转头嫁给了王爷。我和世子在江南这一年，总想着回来能喝姐姐一杯喜酒，没想到京中竟然发生了这么多事。只是青言一直以为姐姐心仪世子，为了嫁进侯府费了不少心力，怎么才短短1年就突然成了王妃了？我以为沈家嫡女好歹读过书，能知轻重，顾颜面。没想到，沈清言，你连脸都不要了。顾若若，你是什么意思？沈小姐不必含沙射影，当年我与定北侯世子确实有婚约，可为何没拜成亲？沈小姐心里没数吗？当时是沈小姐恰好心急发作，世子为了给你求药，抛下满堂宾客和新娘逃婚。我顾若若当着沈小姐的面，亲手撕了婚书，解了婚约。没错，当时我就在场。世子确实一点颜面都不顾了，为了这个狐妹子，连大婚都不管了。分明是他自己出的幺蛾子，现在居然还有脸装无辜。沈小姐能做出这种丢人现事，想必是家中无长辈管教的缘故。听说沈小姐如今回了沈家，沈夫人虽是继母，怕是也要劳沈好好管教了，免得出来现眼。王妃放心，臣妾回府必定好好管教，绝不让她再出来生事。闭嘴！跟我回去，在外行事张狂，我看你是疯魔了！红玉，换茶。沈清言，你还有脸回沈家？你勾搭世子，抢王妃的未婚夫，把沈家的脸都丢尽了。你在外面荣华富贵，不想着沈家，现在被人像狗一样轰回来，还要带累我们的名声。我告诉你，因为你，现在全京城都在看我的笑话，都没人敢跟我提亲了。老爷，你倒是做个主啊！咱们儿女的前程不能毁在沈清言手上。要么赶紧把她塞进定北侯府，要么就把她远嫁出京城，离得越远越好。只要她还在沈家一天，咱们儿女就抬不起头来。
谢玉的名声不能毁，这京城名门闺秀多的是。去，定下平西将军家的嫡女李莹儿1个月后大婚。那沈家那位沈清言小姐，成亲前几日，找顶小轿从角门抬进来，当个妾室养着便是。沈姨娘，世子夫人的婚期快到了，您这几日就在偏院待着，别出来冲撞了贵人。正室又如何？只要我先进了这府门，日后谁胜谁负还不一定。沈姨娘到，求给世子夫人敬茶。好一个沈清言，大婚之日来敬茶，这分明是在当众伤我的脸。让他进来。请主母喝茶。以后服侍夫君须温顺懂事才好。谢主母赏赐。青言，青言，你怎么了？快叫大夫！快！恭喜世子，这位娘子是有喜了。我有孩子了，青言，你有我的骨肉了。青言，你有我的骨肉了。快，去把府里最好的补品都拿来。大夫，你就留在府里随身伺候，若出半点差池，本世子拿你是问。好一个沈姨娘，大婚之日晕倒，洞房花烛怀孕，她可真是好本事，好大的狗胆！好哥哥，这怕是在江南的时候有的身孕，都怪青言不小心，一直没发现，今日还扰乱了大婚之礼。你帮我和夫人求求情好不好？让她别怪罪青言。
你是谢家的功臣。世子夫人是平西将军府的嫡女，名门闺秀，岂会在意这些小事？她必能体谅。今日是世子大婚，快回新房看看夫人吧。她怕是正恼我，我有大夫守着，不妨事的。你且好生歇着，本世子去就回。世子爷还知道回来，我还以为您要在姨娘房里睡下了。莹儿，青颜怀了谢家的种，你身为正室，怎可如此小气擅妒，砸了这新房成何体统？我小气？谢玉，你宠妾灭妻，新婚之夜给我这么大一个耳光，你还要我有气度？你为一个卑贱的姨娘，竟敢在大婚之日下我的颜面！主母还没进门，妾室便有了身孕，这传出去，谢家的老脸还要不要？谢玉，我告诉你，速速命人了结祸根，否则我这辈子都不会让他好过。妍儿方才还忍着痛劝我回来陪你，你却字字句句不要我的骨肉。你这般小气善妒、蛇蝎心肠，如何能做好谢家的当家主母？你们联手打我的脸，还要我有气度，难怪当年顾家大小姐受了辱，当场便悔婚撤婚。谢玉，你就是个拎不清的混账！你住口！我要与你和离，别以为你们侯府有什么了不起。我爹是平西将军，掌握兵权，他断不会让我受这种气。妾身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并不知道自己有了身孕，我只想好好服侍主母，绝无争宠之心。好一个沈清言，大清早跪在我房门口，你这是请罪，还是诚心上门挑衅？李莹儿，你虽是主母，却如此没有气度，一点家事，非要闹得人尽皆知吗？为一个姨娘闹着要和离，传出去，难道你的名声变好听了？妍儿，你怎么了？若妍儿和孩子有什么闪失，我绝不放过你！侯夫人到！母亲，闹什么？新婚第2日，这本是你们房里的私事，但事关谢家颜面，本夫人不得不管。谢玉，你父亲说了，绝不许你再胡闹。世子夫人刚进府，嫡子未出，谢家绝不能有庶长子，这乱家的根苗留不得。来人，备落胎药。
母亲，青岩肚子里的可是您的亲孙儿啊，您怎能如此狠心？嫡庶不能乱，这乱家的根绝不能留。谢玉，你若再敢护着他，再生事端，你便自请去了世子封号。我们谢家自会选出另一个人做世子，这世子之位关乎整个家族的前程，由不得你任意而为。有母亲做主，儿媳妇心服。母亲放心，这世子内院，莹儿必会管好。我这就让嬷嬷去熬药，必会亲眼看着姨娘喝下去。带世子去书房反省。按住他。救命！世子救我！姨娘不是受世子独宠吗？放心，好日子在后头呢。就算我落了胎又如何？世子疼我，他以后只会让我生下子嗣。你是正气又如何？不过是个蒙尘的摆设，和当年的顾若若一样，你照样争不过我。一个破落户的女儿，也敢与我争宠？你猜我为什么要亲自熬药？因为我给你喝的不仅是落胎药，更是绝子汤。这里面加了大量的红花，从今以后，你只是个无子嗣的废物，你就老死在这后院吧。不可能！世子，你要为我报仇啊！李莹儿她不想要这个孩子，还让我再也生不了了。李莹儿，你竟敢下手！那是我谢家的骨肉。谢家的骨肉得我生才算。谢玉，你敢动我一下试试？你宠妾灭妻，新婚次日就羞辱正室，我要与你和离。别以为侯府了不起，我这就回将军府，让我爹为我做主。为了一个妾室闹得家宅不宁，简直是京城之耻。
常言道，一屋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谢玉连自己的后宅都理不好，日后若委以重任，怕是会误了国事。这样的人，不值得托付。听说了吗？镇南王亲口评价那谢世子家世不修，难当大任。这回定北侯府的面子是丢尽了，谢玉这辈子算是毁了。沈清言，害我名声受损，我打你！我跟你拼了！谢世子，您倒是在这躲得清静。我肚子里已经有了谢家的骨肉，您若是不赶紧给我赎身，让我入侯府的大门，我就去侯府门口闹个天翻地覆，让全京城都知道世子爷的荒唐事。谢家百年清誉，不能毁在谢玉手里。从此以后，谢家没有这种宠妾灭妻、德行败坏的长子。侯爷有令，世子位已废。谢玉，侯爷已为你另外置办了一处宅子，从此分府而居。爹，我是您的嫡子啊，您不能这样对我，世子之位是我的。谢公子请自重，侯爷说了，以后都不想再看到你。王妃，刚传来的消息，定北侯爷亲自上折子请封二公子，那位被扫地出门了。谢玉总以为，身为嫡子，世子之位就永远是他的。他太自大，分不清主次。定北侯却是个清醒的人，世子之位关乎谢家前程，自古有贤者居之。他谢玉这种烂泥，根本扶不上墙。这京城的闹剧，总算是快落幕了。
不过是无关紧要的蝼蚁，王妃何须挂心？吉时到了，皇上的车驾已到王府街口。若若，可准备好了？准备好了。王爷，走吧，我们去迎皇上。